就讲这就好。伊个性这么冲动，是安怎歹直接去甲爸讲？是安怎要隐瞒这件代志？迄就是表示，伊嘛唔甘接受，伊嘛真心咧疼痛伊，所以伊唔只愿意安尼做。所以我相信你嘛是同款，你嘛甲这个心情同款，是唔甘伊的，对无？敢讲我就爱因为唔甘接受，我就爱卖甲陈红梅的小鬼啊脚拆掉，啊？继续让恁爹地让伊骗，让伊做工人，让伊替别人饲欠。要检验我跟 Jason 的亲子关系，你跳半只山庄，你是跳过去，要提醒我，还是要搞生命？不是，不是，我无这个意思，我只是替你做唔值的，所以我唔接。你替我唔值是夸张的。我已经失去一个后生啊，今晚认另外一个后生，肯定是别人的。行，这些拢是我，不要看人，叫走人去面。你敢要我这个世界是臭味？这些拢是我报应，对无？报应对无？不是啊，你我讲唔对话啊，你别喊你。你要干我？你要干我？我嘛无想要甲我亲手抽样大汉的囡仔赶出去。我讲。我绝对不可能把我温柔的囡仔留在我身躯边。陈红梅，我绝对不可能安尼来帮你耍。